沙，一面是雪，一面渡劫，一步一步踏破执念和解。浮生滔滔，千年萧萧，江湖奈何，风里不过一纸剑鞘。命运屠晓，天地一熬，谁说繁星不煎熬，恩怨何时了？自信难了，魂坠黄霄，此生难了，魂绕今朝。看来我长生堂的名号是到今天为止了。前辈好眼光。我看不如这样吧，事到如今，不如我降了你们，凭我这一身的道行，对你万毒门、鬼王宗，肯定是会有帮助的。你道行这么高，野心这么大，若是让你进了鬼王宗，只怕日后反而是你凌驾我之上。换作是你，你肯吗？前辈果然是绝顶聪明，在这种时候还能想出这种挑拨离间的法子，实在是让人佩服啊。10年前定海庄一战，于都城外，你夺走我的灵石，这些账，今天也应该一并清算了。玉阳子，些年你将碧瑶囚禁在流星湖那一夜，可有想到10年后的今天？没事啊！10年前在定海庄相见，何曾想过今日会落得如此下场？看得出来是谁下的手吗？先是中了剧毒，后有飞针封住穴道，致体内真气紊乱，痛苦无比。金玉，玉阳子临死之前受到了极其惨烈的折磨，血气修为散尽，最后筋脉寸断，骨骼尽毁而亡。会不会是他做的？的确是嗜血珠，吸摄之力，多半是他所为。若非玉阳子要抢夺灵石，毁去碧瑶复活之机，
他也不会如此。魔教已使他变成另外一个人。鬼王宗，血公子，连那些丧心病狂之徒，听闻他的名字，也无不闻风丧胆。他只是被鬼王的邪术迷了心智。不，他从来都是意志坚定之人，就连3派会审也无法让他开口。所以在这个世上，除非他愿意，没有任何人可以动摇他的意志。世上唯有一种邪术，可以扭曲一切，摧毁一个人的精神，那就是恨。哎呀，你这神出鬼没的，一会儿出现一会儿走开，你让我好找啊你！既然我已经答应，约好了在这里等，就不会爽约。总是跟着我做什么？鬼王，鬼王让你来监视我，不是监视你，他就是担心你会遇见以前青云的同窗。你这个人，他又重感情，万一被他们利用了，这多虑了。我根本没有打算跟他们碰面。再往里走，还不知道有多大呢。别神水没找着，你先栽水里了。你管好你自己吧。其他门派的进度如何？哦，青云跟天音在一块儿，焚香谷的单独一波，正往内泽走呢。哦，还有，你之前不是废了玉阳子的修为吗？离开之后，秦无言动手把玉阳子给折磨死了。哦，秦无言。弟子与鬼力金瓶儿联手杀掉了玉阳子，长生堂已彻底解决，从此江湖上再无此派。玉阳子素来诡计多端，狡兔三窟，临死之前没耍什么花招吗？玉阳子不敌我们3人，死前不住哀求，一世英名竟付诸流水。鬼力居然还一时心软，只是以噬魂吸走他的修为，废去他全身的功法，想要饶他的性命。那你之后是否又补了手段？长生堂毕竟有数百年的基业，弟子怕玉阳子死灰复燃，是以补了一计，将他杀死。何止杀死啊！先前师父派我去找你，我见你不仅将玉阳子全身经脉震断，还废了他全身的关节，又在他身上下了虫蛊，生生把他折磨到死为止。没想到啊，你与玉阳子之间居然有这么大的仇恨，难不成是因为10年前你没有做成鬼王的女婿？师父，当年青云一战，
玉阳子跑得最快，如今更是斗胆与我万毒门争抢宝物。临死前，更是对师父您出言不敬，所以我才下此辣手。弟子绝无私心，请师父明鉴。哼，长生堂一灭，我就姑且信你。不过，至于有没有私心，那还得看你之后怎么对付鬼王宗和那血公子，为万毒门夺取宝藏。是。过了这条溪流，前面就是沼泽秘境了。之前我们在沼泽外围查探，一无所获。各位认为我们是否该进去呢？师兄，我认为长生堂跟万毒门已经在我们前面，这个时候刻不容缓，应该赶紧进入内泽，以防魔教捷足先登。我也赞同陆师姐所言，萧师兄，不如这样，我们留一部分弟子在外围查探，准备好接应。我们这几个道行比较高的人先进去。可现在魔教环伺，危机四伏，分开行动的话太危险了。是啊，小环，你也不会武功，里面路途凶险，你还是回去吧。我又不认识路。师兄，小环是我带来的，我不可能这么放着他不管。再说了，周遭魔教太多，这么放他一个人回去的话，也太危险。就是，我又没拖你们后腿，为什么要我走？再说了，我又不是你们青云门的。好了，师兄，小环来也是好意帮忙，不如我们就带他一起吧。好吧，那大家一起走吧，都谨慎些。哎，你怎么了？碧瑶，师妹。张小凡，欺师灭祖，叛教投敌，亏你做得出来。怎么了？故人重逢，就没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听说你现在的名字叫鬼力，还当上了鬼王宗副宗主，果然你成了鬼王的女婿。不过依我看，你只不过是个鬼女婿罢了。别跑！别追了，你没事吧？这死亡沼泽之所以有“死亡”二字，是因为其中充满瘴气。没有辟毒珠，
极难通过，而且这障物中还潜在许多其他致命的危险。无言，你是准备用这毒障来对付薛公子吗？师父，先前我也在鬼力身上动过手脚，趁着他用噬魂吸摄玉阳子修为之时，释出毒粉，一同吸入嗜血珠中。这么一来，鬼力身上的嗜血珠又是制邪之物，将吸引周围的毒物，放大毒性。待他们深入沼泽后，必将精神错乱，看到各种幻象，癫狂而死。很好，不愧是我最看重的关门弟子。那青云门的人，你打算怎么处置？师父，这林中障物足够替我们去除敌人，待他们头晕脑胀，再出手也不迟。青云弟子恐都随身带有避毒之宝，我看还是早下手为强的好。如今林金羽跟陆雪琪的修为已今非昔比，连玉阳子都不是对手。那是玉阳子太过轻敌，算计别人不成，反中了敌人的埋伏。师父，鬼力和金瓶儿想必已进入内泽，我们需要赶时间，抢先找到天地宝库。最好还是不要去招惹那帮青云弟子。此话有理。既然现在青云弟子已今非昔比，若等他们赶上来，岂不是更加麻烦？这样，就由你出面去解决他们，我带着其余人继续赶路。白肚子在，你带领一队人去跟踪青云弟子，干扰他们，随时传递信息，以便无言布置陷阱。是。还好出发之前准备了避毒的法宝，还有灵药，要不然这雾气这么重，恐怕是难以久撑啊。是啊，都走了几个时辰了，也不知道这林子还有多大。金羽，你要不要歇息一会儿，让我来替你开路啊？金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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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伙集合，不要走散。金羽呢？我也不知道。金羽，金羽，师兄，金羽，师兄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只是去前面探一下路。吓我们一跳，还以为你啊又被什么妖兽给叼走了呢。有什么动静吗？前面有一片广阔的浅池，浅池中有许多睡莲，可奇怪的是，雾气到那里就没了。也许那儿是安全的。叔叔和小环呢？他们怎么越走越快，也不等等咱们？还不是因为你被蚊子咬了，怕你中毒，这才等了一会儿嘛。哎，我早就抹了避毒药了，你就别瞎操心了。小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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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叔叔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叔叔，小环，小环，叔叔，哎，他们在那儿，走。你们听，什么声音？
小心！大家散开！小环，别跑！小环！小环，小环！哎，副宗主，这小环，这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受伤了？我有药。我没事，我没事。小凡哥哥，没事没事，不用担心，他没事。他脸那么白，怎么会没事？脸色白，那多半是因为他那法宝上那个嗜血珠闹的。嗜血珠，法宝不都是护主的吗？哎呀，那是寻常的法宝，这嗜血珠，那可是世间最凶邪之物。我以前在炼血堂的时候就听说过，嗜血珠虽然力量强大，但它会不断的吸收主人的精血。这么多年，他将这邪物带在身上，定会被嗜血珠反噬影响。估计是他身具青云天阴两派的功法，才强行镇住了。要不然怎么会是脸色苍白这么简单啊？之前在大王村不是还好好的吗？怎么突然就这样了呢？自从进了死亡沼泽就没消停过，吸入瘴气太多。没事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他一副宗主，整天跑来跑去也就算了，